Hello，现在时间是几点？我还没看呢，看看这个，晚一点。大家下午好，我没有邀请哦，我直接直播。我儿子还没有回来啊，我在等着他买午餐。不过现在呢，我刚才喝了一杯 Milo，吃了几粒腰豆，哇，谁来看？不错啊。进来看看，进来看看，帮忙分享啊，分享直播啊。OK，我现在 OK，我 post 过去给你看啊。等一下，OK，你看，我的最爱，拿来配粥很好吃啊，不过懒得煮粥啊，所以我就拿来特价。那这个牌子的，不过这个牌子的是麻辣什么吗？香笋啊，这个麻辣的我还没有 try 过，不能问辣。这个是normal 的辣味的，OK。哎呦，又没有人进来了，行。OK，我今天是要唱三首歌，三首主曲，我的最爱歌曲就是。一姐妹，上海滩，还有我只在乎你，所以要进来看的啊，快点进来，快点进来，又是要去邀请啊，我直接干脆直播的，我不要邀请了，因为有时候邀请的话，他们未必会进来看，难不成又是要去邀请吗？啊，邀请佩芬，佩芬都没进来看的嘞，啊，佩芬，我的面子不够大吗？啊？为什么你没有支持姐姐一下呢？OK，我现在又是硬邀请你，看你会不会进来。OK，都是我的好友，比较有互动。纯音，没有坏。哦，有一个人进来了，那人是谁呢？我今天唱三首主曲的歌，要听的不快点进来。你们也知道龙虎榜的那三首了，我超爱的。哇，刚才 post 了几个，就是我喜爱听的歌曲。宝贝佩芬去学唱，学唱了唱给大家听啊，因为大姐相信你会去学唱的。OK，我爱你啊，宝贝。奇怪，哇，有四个人进来了，哪四位呢？哪四位进来了呢？其实有一些朋友哦，好像已经没有再进来看我贴文跟，怎么说呢？看我的贴文还有视频了，都是外国人的比较多啦。他们也是喜欢看佩芬唱歌跟讲话。佩芬为什么现在没有自己一个人直播了？哎呦，我的小白国庆礼包还没有拿到嘞！我还想说拿到的话，刚好边看歌台和边吃啊。今天第五天了，我儿子还说什么？我儿子还讲说，妈咪，我看哈，等到最后那天你才收到啊。等到最后那天的话，不是刚好是？刚好是国庆的前一天呢、啊，还是刚刚好那天吗？我也不知道哎。那几个人，四个人啊，要听我唱歌。其实我也是没有完全唱整首啦，或许有一些是歌词，有一些比较会忘词吧。为什么笔录没有显示 OK 的啊？不是啊，显示完成的啊？不可能会是这样滴滴滴的吗？对不对？啊！又不是浪费我一两分钟再按，然后按，OK 了，可以聊了。可是为什么没有显示完成？完成是在哪里？请问一下，是在哪里？哎呦，我看到我都乱了啦！哇，佩芬也是有主办聚餐啊？为什么好友他提到说第三个
礼拜天是聚餐，然后第三个礼拜的聚餐刚好是我的 birthday 嘞。它是礼拜天吗？还是拜六？礼拜天是我的 birthday 吗？就在去年的时候哦，你看我疼爱的宝贝哦，他们都有来祝福我嘞，但是哦，宝贝没有祝福我嘞，那次我很 sad 的。然后那时他就讲了一句，他说几千人哈、哦，我有几千个朋友哦，都一一去回复去了，那我不是很忙？现在你几万人了，你能忙过头？不是忙得更够力吗？哦，我用轻轻的歌，OK 啦，可以了啦，我来唱了啊，先唱一千名，主曲的，OK，好像背后有纸袋，很难看哦。该拿掉，哎呀，不要了，反正都已经这样唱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跟他宣传了，搞理念面包，给我唱啊！真情像草原广阔，层层冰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。看见春天走向你我，真情像梅花开过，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。看见春天走向你我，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，天地一片苍茫。一剪寒梅傲立雪中，只为敌人飘香。爱我所爱，无怨无悔，痴情长留心间。龙般龙老，满泪滔滔，更随云摆摇，头去留。再更西，望着滔滔一碧秋老，是喜是愁，浓泪泛罢清欢笑悲忧，凌云翻罢青龙，在我心中起风高，为你恨你，万贯之法。是大功一发不收，尽千万尽千叹，英名平凤始终真道，又有喜又有愁，就算发不千欢笑悲忧，凌云翻罢青龙。在我心中起风高，凌云翻罢青龙，在我心中起风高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我将会是在哪里？日子过得怎么样？人生是否要珍惜？也许只是某一人过着平凡的日子，不知道会不会也要爱情甜如蜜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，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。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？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，所以我。
求求你，别让我离开你。除了你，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。唰，三首组曲唱好了，唱得好听吗？哇，谢谢大哥给我的贴图掌拍手啊，谢谢你们，也谢谢大家的观看和分享。可以帮我分享直播吗？可以的话 ，OK。好，要唱OK， 唱完三首歌曲了，所以下来是没有唱歌了，下来是我讲话时间。OK， 我给大家一个心理测验啊 ，OK。你走进去了一个森林 ，OK， 森林啊，森林里有一间木屋 ，OK， 木板屋。木板屋，你打开门，你会喜欢看到的是四方桌子呢，还是圆桌子 ？OK， 你们可以留言在我的现在留言在我的这个视频，那么我才跟你们说出原因。OK， 你们喜欢四方桌子呢？是希望看到四方桌子还是圆桌子？这个是跟你的怎么讲呢？就是跟你的对于对待人事物的看法有关的 ，OK？ 没有留言了、啊，哎呦，没有留言，我怎么说出来呢？等一下，我讲哦，这样子，你们说哦，是啊是啊，我就是这样的一个个性，这样也说不过去，对不对？你们留言就是只是讲圆桌或者四方桌，就是这样而已，只是两个字到三个字嘛 ，OK？ 能说吗？还有一点是。你希望门是打开着的呢，还是关门？打开门还是关门 ？OK， 给这两个 ，OK， 就第二个心理测验的。OK， 有一条蛇 ，OK， 那条蛇你是希望那条蛇是在你的家里呢，还是在外面，在树那里树外爬树上那边去 ？OK， 这三个也是有关于到你们的啊 ，OK。怎么现在变成一言在看心理测验哦，每个人就怕就不敢看了、啊、哎呀是没什么的啦 OK， 还有旁边小溪啊，小溪流水 OK， 你说小溪的流水是流得快慢还是差不多 OK， 这个其实我是我朋友给我一个心理测验的哦，其实也蛮准的，这个眼睛看是谁啊，请亮一下这个一眼在看我的是谁，现在目前有三个看啊，有谁在看 ？OK， 杨景泉大哥在看，天文大哥在看，还有神道才在看直播 ，OK， 哇你的名字啊，哇你放神道才啊，哇啊神告宅啊神告宅，哎呦昨天我心疼呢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几对入围奖跳字啊，不用紧哦，我的头奖啊只是后面是对的号码，前面的那个号码是不对啊，偏偏我就不会去想到那个号码嘞，哎呀真的是无言，不过还要继续买了，希望在 coming 的86礼拜给我剁掉 OK， 给我剁掉，最好是剁头奖，你知道吗，我家里的电话啊电脑啊还有我爸爸、啊、就是我老公啊的新手机还没有买啊，如果这样一起买，你要买好的电脑的话可以、okay， 跟电话还有、哦、我看啊一定要 1K 啊，1000块嘞啊，1000块嘞，不是1块嘞啊，我现在我看哦最有 money 的啊，应该是某人了，最有钱的。嗯，我不要提那个人是谁了。不过这样子卖哦，也是很累嘞，他也照顾好自己啊。OK 了，我就播报了，我看到一只，等他过来先，他竟然给我飞过来，没有了啦。还挺大只的呢，昨天报道说一个25岁的女子死掉，我看了都怕怕。哎呦，死蚊子无处不在的，我怎么去打它？
气死人了！这样子把头发绑起来，看起来像阿嬷，不会啦，不至于了。我的样子是小孩脸了吗？哇，应该是明天。哎，今晚没有在看直播来。哎，今晚6号，哎，有哎，佩芬的歌直播秀是吗？我那时候还高兴一下，以为哦，以为可以看佩芬的就是户外的节目歌台啊。因为我还想说哦，要拿东西给他嘞，却没有。OK 啦，我就直播到这里了。还是温馨提醒啊，出门要佩戴口罩啊，1米安全距离啊，勤洗手、量体温啊，要照顾好自己和家人啊。OK，我爱大家，拜拜。